一凡，一凡！贱人，你竟然狠心到对蓉蓉下手！一凡，你听我解释，相蓉的车祸不是我。蓉蓉到现在下落不明，肇事的车辆上只有你的指纹，你还有脸狡辩？看在夫妻一场的份上，你能不能信我一次？你不提这个还好，要不是你巴结爷爷，可能立下遗嘱让我娶你。王一凡，打你妈的天了，和你再有一点瓜葛，都让我觉得恶心。一凡，你是不是从来都没有把我当成过是你妻子？蓉蓉从小在我家长大，她才是我的妻子。就凭你也配？那我要是不签呢？说说你不管你一人半死不活的爹。一凡，爱了你这么多年，我居然才知道你这么恨我。好，我签。来人，把他带进监狱。王一凡，一凡，你要放开我！你可算醒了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一进监狱就晕倒了。我怎么了？你怀孕了。不要！不要！小柔，小月撑不了多久了，你得赶紧筹钱给她手术。赶紧滚吧！前科的人谁敢用啊？不过你这样的，恐怕玉阶三脉都没人要吧？请问你们这招人吗？破了相就不值钱了。我什么都能干，我女儿病了，我真的很需要钱。那你跟我来吧。别人都叫我媚姨，在这打小三挣的不多，但是这来往的宾客飞机上的小费都比你挣得多。但同样的，你要是得罪了谁，我也救不了你。你听见我说话没有？去把冷少的桌子擦干净。哎，前面那阿姨，拿扫把的阿姨怎么回事啊？耳朵聋了是吗？哎呦，赵经理，你这不和冷少喝酒，找我们阿姨麻烦干什么呀？谁有空找他麻烦啊？是包房里太脏，我让他进去打扫打扫。哎呀，就这事儿啊，那您先进去，我找人给你收拾去。不用不用，这不现成的吗？去把冷少的桌子擦干净。监狱里边都满足不了你吗？到这种地方来卖，我认错人了。不要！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监狱里边都满足不了你吗？到这种地方来卖，总认错人了。出来卖还怕人认？要是让舒望峰看到你现在的样子，他会作何感想？王一凡，不管怎样，不关我爸的事。冷少的名字也是你叫的。人总消消气，就他这样的，想卖也得卖得出去呀。卖不卖得出去啊？把衣服扒了不就知道了吗？反正关了灯都一样啊！不要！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真让我恶心！不想要这份工作，你就走出去试试。把他绑起来，蒙上脸，扒光衣服，随便找个房间给他丢进去。
把昨天的那个造型你给我处理了，不想在行里再看到他。用力的飞鸟扑了空，那样红的。真不要脸！监狱还能怀孕？扒了他的衣服，让大家看看他有多骚！不要！不要！不要！放开我！不要！爸爸，喂，小雅，你怎么打电话来了？小雅，爸爸他叔家已经跟你没有关系了，爸爸也不关你的事儿。小雅，我好歹是你同父异母的姐姐，没问题。树柔，你快回来，小月晕倒了。现在只是情况暂时稳定了，但是他体内2/3的血液已经坏死，需要换血，但是医院的血存量不足。那快抄我的血救他！树柔，你快回来，小月晕倒了。医生，救救我女儿！救救我女儿！医生，小月怎么样了？孩子需要马上手术，快去把50万手术费交一下。医生，能不能帮忙，先做手术？钱我一定会偿到。不交钱别要手术。你就是这么对待病人家属的？陈主任，这人不交手术费，我也是按规矩办事。小柔，袁哥哥，这样，你先去把手术费交一下。小柔，你这不休不眠的好几天了，喝点水休息休息吧。袁哥哥，小月的病情怎么样了？先天不足，现在只是情况暂时稳定了，但是他体内2/3的血液已经坏死，需要换血，但是医院的血存量不足。那快抄我的血救他！小月是 Rh 阴性血，你是冷雨凡呐！我在国外这么多年，居然不知道你发生了这么多事儿。冷雨凡真他妈是王八蛋，居然这么对待你跟小柔。你还是跟他好好聊聊吧，这毕竟也是他的骨肉啊。袁哥哥放心吧，我会想办法的。谁给你资本跟我谈条件？于凡，我有件事情想让你帮我。如果是夜总会的事儿，那就不必谈了，那是你应得的。只要你答应我一件事情，你想怎么羞辱我都可以。谁给你资本跟我谈条件？给你男人满足你是不是正中你下怀？我求你。当年送你入狱都没有求饶，如今你终于肯说一个求字。求人就该有个求人的样子，你在这儿给我跪到下班，我就给你5分钟。填不满300观众的电影剧透3，尝试突然亮起灯，字幕定格在某某主评和发行，我目送他们行色匆匆，像个字不量力的复读生，完不成金榜题名的使命，并不是在剪刀石头布的决定，答应我那种任性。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就是每个季节不知冷雨不凡，觉。冷雨凡，我求你救救小月，她需要换血，Rh阴性，这是西欧血型，医院也没有办法。我知道冷家有私人血库，我求求你。你也知道冷家有私人血库，你知道血库有多重要吗？这个小月是谁啊？
别以为你占着冷夫人的位置，就配给玉凡哥哥生孩子，在他心里，我才是他想娶的妻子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婊子就是婊子，做了5年了，出来还能弄出个杂种出来。小月倒不是，我就是个杂种，死了就死了，但不配用我冷家的血。于凡，你侮辱我可以，但小月可是你的孩子。热烈，却无法再见一面。就算太阳不会冷却，也会被。你哪都不要去。没想到我攻守5年这么好的机会，你竟然还没搞定冷玉凡呀！萧蓉蓉，你竟然没死！我现在去接蓉蓉，在我没回来之前，你哪都不要去。冷玉凡，你不能这样，你放我出去，玉凡！难免徒增感伤，轻叹息我们那些好时光。玉凡哥哥，也未扬帆心落眼眶，是一段柔软的光芒，趁风光也烛光，渡人心上。柔花你怎么了？随风柔柔，柔柔。喂，舒雅，没想到我攻守5年这么好的机会，你竟然还没搞定冷玉凡呀！萧蓉蓉，你竟然没死！还是你那个便宜姐姐呀，可以当我们的对手，她可比你有本事多了。萧蓉蓉，你给我等着！小月没有爸爸，只有妈妈和王姨。那小月想要爸爸吗？他怎么样了？只是气急攻心，加上有些贫血，没什么大碍。不过没事就行。漂亮叔叔，你是来找小月玩的吗？你是小月？那小月的爸爸妈妈呢？妈妈要工作，给小月治病。小月没有爸爸，只有妈妈和王姨。那小月想要爸爸吗？漂亮叔叔，你愿意当小月的爸爸吗？叔叔下次还会再来找你玩的。喂，肖小姐，冷总果然按您说的过来做亲子鉴定了。哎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那钱，好嘞，我保证冷总什么也查不到。凡哥哥，不允许你靠近我。冷玉凡，因为萧蓉蓉我坐了5年牢，我想问清楚那天的事情有什么错。好嘞，我保证冷总什么也查不到。淑柔，5年前我能让你进监狱，5年后你也别想能凭个杂种翻身。玉凡哥哥，哪儿了？醒来就没看到你，我好害怕。我这刚不有点事出去了吗？这不回来了吗？玉凡哥，我饿了。好，我让周姨做你最爱吃的。谢谢。柔柔，真的是你！柔柔，你快告诉冷一凡，车祸那天不允许你靠近柔柔。冷一凡，因为萧蓉蓉我坐了5年牢，我想问清楚那天的事情有什么错。你快告诉冷一凡，那天车祸真的不关我的事。行了，你少拿车祸的事来刺激他，他已经什么都不记得。萧蓉蓉的事我不会再追问了，但小月……蓉蓉的事，你说了不算。别以为她回来了，过去的事情就可以一笔勾销。
至于你那个贱种，冷一凡，那也是你的孩子。淑柔，你真是不见阎王不死心啊！这不可能，小月怎么可能不是？身份报告是假的。当初证据确凿，你说蓉蓉不是你撞的，现在报告摆在你面前，你说报告是假的。淑柔啊，你坐了5年牢，还是狗改不了吃屎。我不管你怎么不信我都好，但是这中间肯定有什么差错，我们再去找渊哥哥验一次好不好？什么？这么多年来，你还被我勾搭在一起，把我当傻子说，把我当傻子说。不是，我跟渊哥哥什么都没有。那你就让你的渊哥哥去救你那杂种吧。陆一凡，你是怎么拿到小月 DNA 的？你去见他了？自然有我的办法。陆一凡，你到底要怎样才肯救他？留在我冷家当一条狗，说不定我哪天心情好了，就会赏点血给那个杂种。好。少奶奶，这厕所就交给您了。哎呦，我的嘴，我怎么忘了？您早就不是少奶奶了。舒大小姐是要我扶着您才能挪动您的跪脚吗？不长眼呢你！小雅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小雅，爸爸怎么样了？你还有脸提爸爸？你怎么不死监狱里呢？还不进去打扫，还在这儿磨磨蹭蹭干什么？玉凡哥哥，你果然没死，都是欠你的狐狸精，你给我装什么白莲花啊！舒雅，这儿还轮不到你撒野。小雅，你还没告诉我爸爸怎么样了？爸，快点气死了！哎呀！擦着高头，命运守望着一夜再次。冷一凡，你说过，只要我和你离婚，你就不会动我爸爸。是吗？我怎么不记得我说过这样的话？你，淑柔，注意你的态度。一条狗有什么资格在它的主人面前吼？那主人需不需要我趴下来摇尾乞怜？那么喜欢当狗，不如蹲到外面去看门。玉凡哥哥，你别对他这么凶了，他看着好像脸色不太好了。看在蓉蓉份上呢，我用不着你假惺惺的。那你现在就给我滚出去！一凡哥哥，你是不是没胃口？你吃这个，这个开胃。蓉蓉，你现在身体还没恢复好，你多吃点。我出去透口气。把故事娓娓道来的说，把情绪摊开之后再操转。你那么独特，使我辗转反侧，就像长途旅行不停颠簸，把记忆的碎重新组合，把谜底揭晓之后再选择。文笔没落，就像是小烟火，再努力也照不亮夜的寂寞。冷于凡，你他妈混蛋！沈云是不是疯了？小柔都已经离婚了，你为什么不放过她？小柔，你叫的可真亲热，我跟她的事还轮不到你来管。你不珍惜的东西，自然有人珍惜。沈医师，你可真不挑啊！一个被多少人穿过的破鞋，你也肯要？你他妈嘴巴放干净点！岳叔叔，不要打漂亮叔叔。小月，你怎么来了？王毅呢？
王姨说妈妈病了，是小月不乖，不肯睡觉，自己偷偷跑来看妈妈的。小月乖，妈妈没事的啊。这俩叔叔也是来看妈妈的吗？小月啊，他不是你的漂亮叔叔，他是你的爸爸。爸爸，小月终于有爸爸了。爸爸不喜欢小月吗？小月，他不是你爸爸。小月，他不是你爸爸。妈妈，小月，走，妈妈带你去王姨家。可是，淑柔，别忘了你答应我的事。放心，我没忘。就算是头驴，也有休假生病的权利吧，冷总。冷家没有你休息的地方吗？妈妈，你是什么？小月乖，去和岳叔叔玩一会儿，我和冷叔叔有话要说。是，一会儿说是我的错，一会儿又说不是，你到底有没有一句实话？冷玉凡，你一口一个野种，我的孩子不可能喊一个叫他野种的人爸爸。别忘了，你女儿的命还得仰仗我。冷玉凡，你坦白告诉我，我爸爸的去世到底和你有没有关系？冷玉凡，你坦白告诉我，我爸爸的去世到底和你有没有关系？那你不坦白，舒月到底是谁的种？无可奉告。那我也无可奉告。我爸爸没有做过任何对不起你的事。那蓉蓉又做过什么对不起你的事儿？你那么伤害她？我随你怎么说。坏爸爸，不许欺负妈妈。小月乖，妈妈没事。妈妈，爸爸不喜欢妈妈，也不喜欢小月。坏爸爸，我也不喜欢他。小月不哭。小月这么乖，妈妈怎么可能不喜欢你呢？爸爸也喜欢你。妈妈说的对吗？爸爸没有不喜欢小月，对不对？小月，不许喊他爸爸。小月，不许喊他爸爸。可是岳叔叔说他是小月的爸爸，小月想要爸爸。他愿意叫就让他叫吧。真的吗？真的。耶，小月有爸爸了，真的有爸爸了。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就跟我一起回冷宅吧。但小月不行。为什么他不可以？冷宅有私人医生，在家就可以治疗。可家里还有个病人呢。蓉蓉她大度，能理解，而且小月又很乖，你们只要不去2楼打扰她就可以。小月乖，想不想跟爸爸回家？小月想跟爸爸妈妈在一起。那我们回家好吗？走。你先回去吧，我想带着小月去我爸的坟前看看。上车，我送你们过去。不用你送。小月，上车。你说太多事情开了头就没结果，用力的飞鸟扑了空，那样痛的。我和小月先过去了，你在车里等我吧。不行，一起进去。陆一凡，我不可能让害死我爸爸的凶手出现在他的坟前。舒柔，你凭什么说我是害死你爸爸的凶手？除了你还有谁？舒柔，我在你心里就这么不值得信任吗？
哪里来的小杂种，还敢在这儿撒野？哪里来的小杂种，还敢在这儿撒野？你还有脸来见爸爸，小雅！坏女人，坏女人，快去欺负妈妈！就是你这个臭丫头！谁给你的蛋？羽凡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也不提前说一声。我去哪还有跟你交代吗？别看了，这里又不欢迎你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妈妈，小月饿了，咱们跟爸爸回家吧。舒柔这个贱，坐了5年牢还能跟冷玉凡生出个孩子。喂，小冷，你也不怎么样嘛，死而复生也拦不住人家一家3口其乐融融啊。昨天少爷出去之后就再也没回来过吗？是的。好你个舒柔，真是小看了你的本事了。玉凡哥，你怎么才回来？这小孩是谁？我是小月，是爸爸的女儿。姐姐，你是谁？女儿。蓉蓉，她是舒柔的女儿，会暂时在咱们家养病。你要是嫌小孩子太吵，就尽量的在2楼不要下来。我会让周姨给你按时的准备饭菜。玉凡哥哥，你是嫌蓉蓉妨碍你们了吗？哪有？没事的，蓉蓉已经不是小孩了，会自己照顾好自己。玉凡哥哥，等蓉儿找到房子，就会立马搬出去的。妈妈，不哭。小月，妈妈没哭。妈妈在心里哭，小月看见了。舒小姐，少爷请你来，不是来当少奶奶的吧？别忘了自己的身份，还不快去买菜！小月，妈妈去买菜，一会儿回来，你乖乖在这里看画本，谁和你说话都不要理。知道了。周姨，我现在虽然不是少奶奶了，但小月她是冷玉凡的女儿，你最好清楚自己什么该做，什么不该做。小月，你在干什么呢？哎呀，阿姨不小心把你画本碰掉了，阿姨一会儿啊就帮你捡啊。小月，你为什么推阿姨？阿姨只是想帮你捡画本。玉凡哥哥，小月，是你不对，赶紧给你蓉阿姨道歉，赶紧道歉，赶紧给你蓉阿姨道歉。好了，不道歉就不道歉啊。周姨呢？周姨，少爷没叫我。你平时是怎么召唤蓉小姐的？还不赶紧扶一下？哎，是我做的不对，我这就来。蓉蓉，小月还是个孩子，你就原谅她吧。没想到
对一个证实了不是自己的野种都这么在乎，果然是父女连心嘛，我还偏着不信了。一凡哥哥，小月真的是你和柔柔姐的孩子吗？柔柔，这不是你该关心的事情。对不起，是我不该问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柔柔，你现在身体还没有彻底的恢复，其他的事情都不重要。一凡哥哥，你把他们母女接过来，是不是要赶柔柔走啊？没有人会取代你的位置。你要如果嫌他们烦，我就让他们避着你。怎么做才能够把你忘记？这么晚了，你去干什么？我还是想带小月去王姐家。就那个退休的王玉景，都一把年纪了，他能照顾好小月？总比留在这里挨人眼的好。舒柔，你有什么资格拒绝我？别忘了你什么身份。终着大雨全落下，就让你看不见我脸上的挣扎。妈妈痛。小月啊，你先回房间，爸爸跟妈妈说点事情。冷玉凡，你虐待我还不够，小月她只是个孩子。是不是最近对你太好了？你可以这样跟我说话。冷一凡，肖蓉蓉也回来了，小月你也不认，你把我们困在一起，到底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冷一凡，我真的不想再和你耗了，我求求你放过我们母女吧。明明不甘心，明明还在等，却偏要假装早就不懂。明明奢望着，你也在此心动。放开！放开！陆一凡！期待也容易落空。冷凡就不应该让小娥跟你回去，他们就是个畜生！你是他什么人？凭什么你替他出气？告诉你，你不在乎，人家自然会抢过去。让我看看你怎么从我手里抢过去！边哥哥，你别和他吵。冷雨凡，你俩装什么郎情妾意的？沈渊，我告诉你。如果舒柔答应离开我跟着你，我绝不挽留。冷雨凡，他才差点为你流产，你怎么说得出口这样的话呢？干什么？冷雨凡，他才差点为你流产，你怎么说得出口这样的话呢？小柔，你冷静点，你现在身体不好，你要去干嘛？我要去打掉这个孩子，他不应该来到这个世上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冷静点。小柔，她怀孕多久了？快2个月了。看来是夜总会那次。你到底对她做了什么？为什么小柔知道怀孕反应这么大？这就不劳沈医师你费心了。哎，忘了告诉你，离婚协议书上签的只有舒柔的名字，所以在法律的意义上，她还是我的妻子。从今天起，你不用干活了，就在这儿给我休养。冷一凡，你少在这装好人了，我现在肚子里怀了不知道是谁的贱种。不是，我可没这么说啊。你就不怕脏了你的床吗？
冷一凡，有的时候我真的不知道你脑子里在想些什么。告诉自己不要再去想。你已经一天没吃饭了，我让周一给你做了点吃的。回忆摇晃，穿越人海，一切都一样。小月怎么来了？妈妈病了，小月来照顾妈妈。小月真乖，妈妈没事。妈妈吃饭，不吃饭的话，身体不会好起来。好，妈妈吃。爸爸说小月马上就有弟弟了，是真的吗？不是的，小月，妈妈不要什么弟弟，妈妈只要小月一个女孩，好不好？你真的决定好了吗？渊哥哥，我知道为难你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办法的。我冒了很大的风险，托国外的朋友给你带。你也知道，冷家在丰城的势力，瞒过他是不容易的。好歹也看一眼。从今天起，你的身体交给陆医生管，去给他看一看。好。我不用。舒小姐，我学过一点中医，可以让我给你号下脉吗？你是希望让我把小月给你带回来？你。舒小姐，最近有没有吃什么奇怪的东西？我没有。她身体已经没有什么大碍了，我开几副药调理一下就好。好。舒小姐最近在服用某种寒性药物，冷先生有什么头绪吗？是堕胎药吗？这个暂且不能确定。舒小姐本来体质就虚弱得很，再加上寒气冲撞的厉害，冷先生还是帮着注意点比较好。这是陈嫂，从今天开始，她会照顾你的饮食起居。冷一凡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做什么不需要你管，好好的养你的胎就是了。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需不需要我重新给你提醒一下小月的事？你最好给我乖乖听话，不然。小姐，吃点吧。斑驳的轻舟，寻找失落的沙洲，随时间的海浪漂流。我用你就这么不想要这个孩子吗？双手拥抱那。你就这么不想要这个孩子吗？这个孩子怎么来的，你自己心里不清楚吗？一个小月还不够，还需要另一个孩子给你当做羞辱的筹码。这个孩子和小月不一样，是不一样。小月是我主动要生的，而这个孩子，我根本就不想让他出生。信不信？你要敢动这个孩子，我就让小月跟他去陪葬。冷一凡，小月她是你的孩子，她不是。小月，是否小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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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能未来的大航，不用开口。小月已经找了3个小时了，我会派人去找，现在回去休息。冷一凡，要是小月有什么3长2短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冷一凡，要是小月有什么3长2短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走。爸爸妈妈对小月很吵架，是小月不好，小月不在就好了。
废物，找那么久还没有找到，平时养你们是干什么的？是属下没用，明的暗的都去找了，还没有小月小姐的消息。管你们用什么办，就算把整个丰城都给我翻过来，我也要立马知道小月的下落。是。什么事啊？我是听说小月出事了，想来看看有什么可以帮忙的。你的身体还没恢复好，小月事情再吃饭。玉凡哥哥，蓉蓉知道是谁带走了小月？都安排好了吧？放心，我都办好了。我就不信没了这个杂种，瘦肉还能赖在玉凡哥身边。那就行。是不是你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小蓉蓉，你是不是把我小月藏起来了？舒柔姐，我好心好意告诉玉凡哥哥小月的下落，你怎么能怪我呢？如果不是你，你怎么会知道小月在哪儿？就算是我又怎么样？现在你什么都做不了。玉凡哥哥是不会信你的。再告诉你一件事儿，这次你的宝贝女儿就是有去无回。冷一凡，我没有。陆医生来了之后，先让他给小月姐检查。是，那小月小姐那边，先让她等着，记住，没有我的允许，谁也不许离开。是。陈嫂，肖荣那边怎么样了？陆医生还没过来吗？肖小姐还没醒，陆医生也查不出什么问题，少爷暂时还不放心让她离开这儿。一定又是肖蓉蓉干的，我不能这样等下去了。小玉现在情况很不稳定。喂，渊哥哥，让我进去。沈少爷，请别让我们为难。沈渊，深夜造访，有何贵干？冷玉凡，小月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你可别后悔。小月怎么样了？心跳很微弱，情况不太好。现在换血还有用吗？不行，必须马上手术。陆医生，你过去看看。小月体内原本1/3的造血干细胞是可以正常供血，所以通过缓慢换血可以平衡她体内的血液循环。但现在不知道什么原因，她体内正常的造血干细胞似乎也不起作用。那该怎么办？袁哥哥，我求求你救救他！你先别急，小柔。情况危急，小月小姐这个状态应该有一段时间了，必须马上送医院做换髓手术，不然可能扛不过24小时。不可能。家属配合一下我们的工作。当务之急是要找到最匹配的骨髓，近亲之间匹配成功率最高。你和冷先生最好推去做一下，谢谢。我知道，我说什么你都不会信，但是我求求你去做一下匹配。冷一凡，只要你答应我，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冷一凡，你知道骨髓匹配意味着什么吗？我知道，但是小月是你的孩子，是你一直不信。就算是让你死心，我答应你可以去做匹配，但是你必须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就是把你肚子的孩子给我生出来。太好了，化验报告出来了，冷先生您的匹配度达9个点，成功率相当之高，咱们小月有救了。
你确定报告准确性高吗？那是当然了，整个过程都是我亲自化验的，而且冷先生您跟小月本来就是直系亲属，匹配率自然是最高的。太好了，小月有救了！是哦，我忘了你答应我的事儿。你是救过小月的。我就应该出现在你门口，什么事你又能陪着我？渊哥哥，怎么样了？手术非常成功，再观察24小时，如果稳定的话，小月就彻底脱离生命危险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还是我不值得，教堂的白鸽不会亲吻我。他怎么样了？他没事，打了麻醉会醒的。这回他该相信小月是他的孩子了吧？小月的事情都查清楚了吗？是有人对小月人为注射药物导致，谁给你带回来？放开我！我警告你们了，我们是我姐夫。凡哥，你看他们。还有什么可解释的吗？肖蓉蓉那个贱人竟然反手出卖我！不是于凡哥，你听我解释，都是肖蓉那个贱人，是他指使我这么做的，我也是被他蒙蔽了呀。事到如今你还胡言乱语，要不是蓉蓉发现你的嫌疑，小月早就被你害死了。不是的，于凡哥，真的是肖蓉蓉，是他看不惯舒柔利用孩子获取你的关注，才来找我联手的。够了，你以为我还会相信你？我说的都是真的，于凡哥，要不然我怎么会知道小月的下落？是他给我报的信呢。胡言乱语，蓉蓉没有理由那么去做，你还是去跟警察解释去。于凡哥，于凡哥，我不要坐牢，我不要于凡哥。叔叔和小月怎么样了？程总，舒小姐和小月小姐已经离开医院。什么？你怎么现在才说？那个您先别担心，10年派去保护他们人还跟着，应该找他们不难。那就好。之前给我做 DNA 的那个医生有消息了吗？暂时还没有。据调查的报告显示，他在给您做完报告当天就从医院辞职了，而且到处都找不到踪迹，应该是用假探出境。给冷家住境外的根据地打电话，要求他们配合调查那个医生的下落，就算掘地3尺，也要给我找出来。是。这是我朋友的房子，他呀常年在国外，不会回来。本身是要借给我回国用的，但是沈家那边迟迟不肯放我出来住，所以你就放心的在这儿住吧。谢谢你，袁哥哥。小月的事儿，你真的不打算开诚布公的和沈一凡聊聊吗？事到如今，其实我已经不在乎他认不认小月了。事到如今，他在不在乎小月已经没有关系了。你真的打算要离开他？我现在只想把小月照顾好。小月现在已经没有大碍了，你也别光顾着照顾她，毕竟啊，你还怀孕呢。对了，袁哥哥，上次你给我的药你还可以用到吗？我的药被冷一凡拿走了。难怪冷一凡突然开始对医院的进口药物严格的把控。你知道，封城的进口药你可跑不过冷家的。为难你了。小柔，你把孩子生下来，我们一起照顾他，好吗？袁哥哥，你能为我做这些事情，我真的非常感谢你。小柔，你知道我要的不是感激。袁哥哥，我给不了你什么的。我不需要你给我什么，你肯让我对你好就行。好一对苦命鸳鸯。袁哥哥，我给不了你什么的。我不需要你给我什么，你肯让我对你好就行。好一对苦命鸳鸯。舒柔，是你高估了你的渊哥哥，还是低估了我冷玉凡？冷玉凡，别乱来！舒柔，你又这么想离开我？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
告诉自己，你闹够了没有，冷一凡？你快放开渊哥哥！我闹？是谁利用完我之后就想把我踹开？冷一凡，这些都是我的意思，你要放开渊哥哥。放心，我只是把他送回沈家，我才没有那个闲工夫去跟他们沈家纠缠。冷一凡，你究竟想怎样？失落的星光，遥远的期望，牵着我的人，放开我的手，一起远走。冷一凡，你们把我女儿弄到哪里去了？夫人放心，需要由专人看护，现在送冷家的私人疗养别墅去了。夫人？啊，是冷先生吩咐的，必须称舒小姐为夫人。冷先生也是担心你，所以才不顾自己身体，也要亲自来找你。你们是怎么找到我的？不愿意说就算了。自从小姐失踪后，冷就暗中派人保护小姐，所以萤火虫飞向草坪，抖落光晕奔向你。我会画着长颈如飞舞的铅笔，将美好赠予你。你会长出羽翼，拥抱星河万里，将这世间温柔都尽收眼底。山河湖海溪流，湍急不落倦意，任你如风般自由气息。你任岁月更替，拥抱星河万里，是爱与被爱赋予你的权利。宇宙万物王姐，你怎么在这？小柔，是我偷偷的为你梦呓。王姐，是冷玉凡把你接来的，说是让我来照顾你和小月。我无儿无女的，能和你们在一起也好。王姐，你的大恩大德，我真的这辈子都无以为报。别说这些了，他就是你那个畜生前夫。王姐，看你这个样子，我也不多说什么了。但我在这里，就不会让你再给他欺负了的。小姐，刚才舒家那边下人传来的消息，舒雅被少爷识破，丢进监狱了。舒雅这个贱人，总算是有点用了，还想跟我合作，也不看自己配不配。哎，对了，舒柔和她那个野种呢？听说好像被救回来了。什么？被救了？不可能！怎么救的？这……沈渊？沈渊？小柔柔，就凭你那点伎俩，还想大获全胜？沈渊，你怎么会知道我的电话？我知道的不止这些。你还知道些什么？你所做的一切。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我的目的很简单。你搞定冷玉凡，我自然就可以得到我想要。嘿，沈大义士原来还是个情种啊！嘿，放心吧，冷玉凡是绝对不会离开我的。我劝你别太得意啊！冷玉凡现在一家三口正在疗养院过着世外桃源的日子。什么？我说了，就凭你那点伎俩，留不住冷玉凡。你到底想让我怎么做？小月，过来。我醒来之后找不到你，我以为你又走了。你都把我们监禁在这了，我还能去哪儿？你想去哪儿啊？去找沈渊吗？轩哥哥已经被你送回沈家了，你还要怎样？你这么在乎他，怎么都发展到哪一步了？冷玉凡，孩子面前不要这么口不择言。小月乖，妈妈带你去王姨家。小月，
爸爸刚才不是跟你生脾气，乖，到爸爸这里来。小月，你是不是不原谅爸爸了？小月，爸爸没有保护好你，小月原谅爸爸好不好？却偏要假装早就不懂，明明奢望着你也再次心动。玉凡哥哥，你怎么生病了也不跟蓉蓉说呀？玉凡哥哥，你怎么生病了也不跟蓉蓉说呀？蓉蓉，你怎么来的？是不是嫌弃蓉蓉打扰你们了？我这就走。不用你走，我走。谁都不能走！玉凡哥哥，我只是听周姨说你刚给小月换了骨髓，我不是担心你痛吗？才想过来亲自照顾你的。哎，我这不都没事了吗？玉凡哥哥，你是不是嫌弃蓉蓉没用？一直都是你照顾我，我去。你车祸失忆5年，我不照顾你，谁照顾你啊？玉凡哥对我真好。蓉蓉，你现在还没有恢复好，等你身体恢复好了，我再去看你。妈妈，我们真要离开爸爸吗？你也看到了，爸爸需要照顾别的阿姨。小月，你去叫一下王姨，我们今晚就走。可是，却不想让你。小月乖，我们哪里也不去。冷一凡，你凭什么限制我的自由？行，我是小月她爸。行，你肚子里现在怀的还是我的孩子。看着你微笑，跟着你。冷一凡，你说什么？这份喜行，小月，我是他爸，你肚子里怀的是我的孩子。你无耻！你还没见过更无耻的呢。你要干什么？冷一凡，我们已经离婚了。我们没有离婚啊，离婚协议还在我的书桌里面，不信我可以找人拿给你看。你放开我，冷一凡！冷一凡，你放开！我在无人就爱你。冷一凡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舒柔，你先冷静一下。冷静？你让我怎么冷静？冷一凡，我不是没有爱过你，可是这也不代表我要心甘情愿像傻子一样被你玩弄。不是舒柔，不是你想的这样的。那要怎么样？舒柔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出去！出去！出去！这一世界。王姐，小月呢？小月已经睡了，冷先生亲自哄的。他以前是不做人了一点，可是我看他对小月也是真的挺用心的。王姐，你别说了，你一天没吃东西了，我专门给你煮的，多少吃点。嗯。小雅，小雅，你别玩了，你放我出去啊！小雅，谁跟你玩了？你就待在这边吧，这样今晚爸爸就会带我去游乐园了。小雅，你快开门呀！如果你想去游乐园玩，我可以求爸爸带你一起去呀！小雅，你快放我出去！谁让你求了？你就待在这边吧。啊！小雅，舒雅，小雅，不是因为爸爸偏心才带我去的，是因为今天是我妈妈的忌日啊！
哎，你别吵了，万一再把那些坏人吸引过来怎么办？哎，你别吵了，万一再把那些坏人吸引过来怎么办？你是谁？快藏起来！我就说我把门拴上，你看吧，谁不信？还好人还在，难道真的是我记错了？瞧这操心的，害得我连饭都没吃完。你瞧，啥事没有了，我得去弄点吃的了。你这不让人睡觉，还不让人吃饱了？那你去吧，我不放心，我还得在这守着。我先帮你解开。没时间了，我以为快我就全都滚蛋，你现在把它擦匀。我不敢。叶凡，这有帮手吗？你悄悄过去，用尽全力砸晕他，咱就赶紧跑。什么人？不好，快跑！哎呦！小月睡了，叔叔，我们好好谈谈吧。冷一凡，我只想让你放我们离开。你就那么想和小月离开我？那难道要我带着小月给你当小三？我们还没有离婚，你不是小三。那难道你要让肖蓉蓉当小三？你说话就一定要那么夹枪带棒吗？冷一凡，一场婚姻里面不可能有两个女人的存在，要么我，要么肖蓉蓉。蓉蓉她病现在还没有恢复，我暂时的不能让她离开。况且我还欠她一条救命之恩。什么救命之恩？小时候我爱蓉蓉。什么？冷一凡，就算你表现的再想和好，又有什么用？别人一个电话照样可以随时把你叫走。玉凡哥哥，周爷啊，发生什么了？我也不知道呀。肖小姐吃完晚饭就嚷着头疼，我还以为她着凉了，就赶紧扶她休息。没想到刚走几步，她就晕倒了，这醒来就一直哭。怎么回事？你白天不是还好好的吗？玉凡哥哥，我全都想起来了，是苏荣，是苏荣那个贱人，是他害我出车祸的，你要替我报仇，替我报仇。刚醒来可能不知道他已经坐了5年牢了。难道5年牢就能弥补我失去的一切吗？好了好了，过去的就让它过去了。玉凡哥哥，你变了。蓉蓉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不能生宝宝了，我永远都不能当妈妈了。我不能生宝宝了，我永远都不能当妈妈了。你说的是真的？车祸之后，我被人救了，中间我短暂清醒过1年，我才知道，因为车祸，月月失去生育能力了。我是受不了这个打击，我才失忆的。玉凡哥哥，你从小就说过要娶我当妻子的，还说让我给你生一我小宝宝。可是我现在……没关系的，玉凡哥哥，你要是舍不得舒柔姐的话，毕竟她才是你明媒正娶的妻子，她还给你生了孩子。我会离开的。不去了。分开是难过不能说，冷一凡，你这次真的考虑清楚了？我们走了很久，没有争吵。冷一凡，不管怎么说，还是要谢谢。分开是难过不要说，如果被你要是有什么困难，你还可以找我。还不如让你选择想要
的生活。苏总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冷总，你这要是喝出事了，我可给你负不了责啊！好心没好报。舒柔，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媚姨，我就要离开凤城了，想过来和您告个别。当年谢谢你在我最危难的时候救我一把。想当初，其实我也没有帮你多少。虽然我不知道你跟冷少之间发生了什么，他从下午一直喝到了现在，怎么劝也劝不得。你要是不愿意搭理他，要不你帮我找个人把他给弄走，我真怕他在我这出事儿啊。冷一凡，你放开我！你喝醉了，你放开我！我怎么能见到你了？你要是没喝醉的话，你就别装。快把陈助理电话给我。什么陈助理？哪有什么陈助理？我就是想见到你。冷一凡，如果没有什么事，我就先回去休息。当你的身边开始有另一个人存在，现在连你的话语也要离开我。冷一凡，我是舒柔，我不是幻觉，我喝醉了。没那么埋汰，比起我来，冷一凡，你喝醉了。值得精彩。谁？冷少，您在找？你来的时候有没有看到什么人从这出去？没有啊，我找经理开完门，只有您在这里啊。谁告诉你在这儿？哦，对了，冷少，我是收到一条信息，是您的手机发过来的。果然不是做梦。哦，对了，你从哪儿找到这个东西啊？是这个疗养院的一个下人，他早扫完房间的时候是舒小姐的窗户外找到的。通知机场，把今天所有飞往荣城的航班取消，务必把输入给我带回来。玉凡哥哥，你怎么突然回来了？蓉蓉，有件事我要问你，当年我被绑架了，救我出来的人到底是不是你？凡哥哥弄死我了。蓉蓉，这对我很重要。都那么久之前的事了，当年是我亲自把你送回家的，冷家的老人都看在眼里。不信你问周姨。那你当年是哪发现的话？那你发现我的时候我是怎么样的吗？绑架我的有几个人？于凡哥，你到底怎么了？都那么久之前的事情，我怎么还会记得吗？于凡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好啊，你果然还舍不得他。你果然还是舍不得他。你不想解释一下吗？于凡哥哥，这不是你的校徽吗？和他有什么关系？下人在你们家窗外找到的，这枚校徽已经丢失了10年，他不可能突然出现，除非这一定是他捡的。这枚校徽是我当年被绑架的时候丢的。你说是你救我，那为什么你没捡到？当时情况那么紧急，我哪顾得上啊？况且当时你是在放学之后被绑架的，谁知道这个校徽丢在哪？说不定就是丢在了学校门口，被他捡了。帮你说，从哪里捡的？路边。到底？路边。熟人，告诉我，15年前那个在后山意外闯进建材室的小姑娘，到底是不是你？15年前那个在后山意外闯进建材室的小姑娘，到底是不是你？
是又怎么样？你不在乎不是吗？我在乎。15年了，冷玉凡，我不是没和你提起过。玉凡，快过来！爷爷，玉凡，这是小柔，爷爷给你物色的妻子。是你？爷爷，这婚姻大事，爷爷不是来和你商量的。小柔，你和玉凡好好聊聊，你们年轻人呢有共同话题啊。玉凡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当年跟你不熟，我不认识你。玉凡哥哥，我有道题不会，你快帮我看看。好呀。走吧。就算当初是他救的你又怎么样？当初把昏迷在路边送回家的是我，而且就算他救了你，这就能弥补他害我车祸，让我一辈子都无法生育的罪过了吗？肖蓉蓉，你早就恢复记忆了是不是？如果你全部都记得的话，当年的车祸是不是我你自己心里清楚？你凭什么在这狡辩？蓉蓉，玉凡哥哥，你到底信我还是信他？我当年车祸你是怎么查到的？我自然有我的办法。你有办法查到，别人肯定也有办法。冷玉凡已经开始怀疑我了，你让我怎么才能放心跟你合作？你急什么？我早在当年就帮你把痕迹遮盖好了，不然你以为冷玉凡为什么会这么多年都毫无察觉？那你快把证据给我。你没资格和我谈条件，用不用我再提醒你一次？如果你不能阻止舒柔和冷玉凡的复合，我就亲自把所有的事儿都捅到他们面前。冷玉凡，不管你信不信我，我都已经坐5年牢了，该不该还？我都已经不欠肖蓉蓉什么了。没有翻旧账的意思。那你到底想要我做什么？冷一凡，不管肖蓉蓉是不是骗了你，你都已经做了选择了，所以你放我走吧。少爷不好了，蓉蓉小姐割腕了。什么？蓉蓉，蓉蓉，蓉蓉，玉凡哥哥，别说话了，蓉蓉。蓉蓉不好，蓉蓉不在了。蓉蓉，蓉蓉。起来吧，冷玉凡已经出去了。你怎么知道我没晕啊？哼，你别忘了，我是医生，就你那点程度的伤口，割的还是静脉，要想休克，至少得留个半天呢。沈医生好眼力啊！你这招高啊，一下子你就扭转了你的劣势。看沈玉凡那担心的样子。沈医生过奖了，没想到啊，你被冷玉凡扔进了沈家看管，现在还能毫发无损的出现在这里。想来冷玉凡也不知道你有这种本事吧？要不是沈家那堆老头子忌惮冷玉凡，我早就得手，还用得着你这个废？哼！要不是你割腕割的是时候，冷玉凡和舒柔早就双宿双飞了。当年要不是我把舒柔送进监狱，你出国5年早就没有机会。你还乱说！你看舒柔受了5年的苦，这笔账我还没给你算呢。三哥哥，蓉蓉，你怎么这么想不开啊？玉凡哥哥，蓉蓉在这个世界上只有你了，要是你也不要蓉蓉了，蓉蓉还不如死了算了。
蓉蓉，过去的事就算了，我会娶你，但有件事情我希望你能理解。羽凡哥哥，只要你不离开蓉蓉，蓉蓉什么都可以答应。那就好。舒柔目前肚子里怀着我的孩子，我暂时不能让她离开。我们的婚礼必须等她生完孩子以后举行。好的，羽凡哥哥，蓉蓉都听你的。喂，说那个贱人不能留了，去把她给我弄死。怎么还没搞定冷玉凡？轮不到你来说三道四。小蓉蓉，我就说你别太高估自己的魅力，跟着你虎爷吃香的喝辣的，不香吗？非得抢什么冷夫人的位置？怎么？难道冷玉凡在皇上比我还厉害？别跟我扯这些，就凭你也想跟冷玉凡比？呸！我是比不上冷玉凡，那你别一有事就来求我。哎，你急什么？当初我们不是都说好了吗？你帮我当上冷夫人，然后我给你铺路，到时候咱们有钱有地位干什么不行呀？说的好，说吧，让我怎么办？我要他一尸两命。舒柔，羽凡，羽凡，你坚持住，羽凡，羽凡，坚持住。舒柔，你这个扫把星，死的都不是你！小蓉蓉，冷玉凡还在抢救，我不想和你吵。你，扫死你！够了，成何体统？任哥哥，你没事就好。冷玉凡怎么样了？里边是全丰城最好的医生，你就放心吧。谁是病人家属？病人现在倒出血，急需有 RH 阴血的亲属献血。抽他女儿的血，他女儿是21献血。医生，冷家是有备用血库的。冷总一入院我们就已经联系过了，但是血库那边不知道出现了什么问题，一直联系不上。不，这不可能！不久前还有一批血运到冷宅呢。现在确实是这么个情况，要不要您亲自联系看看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，玉凡哥哥连骨髓都给你那个贱种捐了，让他出点血都不愿意吗？胡说什么呢？小月她才5岁，5岁确实不是可以合法献血的年纪。小孩子发育需要的营养多，如果献血可能会导致发育延缓。不过就是延缓发育而已。玉凡哥哥可是性命之忧呀！真的没有其他办法了吗？冷总现在的情况可能撑不过24个小时，不然很可能因为失血造成脑部缺氧，变成植物人。这不可能！妈妈，小月，小月，妈妈，你怎么了？小月，听妈妈说，你现在让王姨带你去医院来。爸爸他……妈妈，爸爸他怎么了？妈妈，你说话呀！慢着慢着，血来了。来不及解释了，先给冷总输血。少在这儿装模作样了，我才是玉凡哥哥未婚妻。你沈助理，这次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有人跟血库那边传的假消息，血库的管理人被总部欠的库存的名义给骗到了国外。不过路易莎那里还有给小叶小姐储存的血量。当我得知冷总出事后，联系不到血库，所以我第一时间给路易莎打了电话。不过他在来路上遇到袭击，不过还好，我及时赶到了。这不像是一般人能做到的事情。首先，这个人一定非常了解冷家，
其次他还将路易莎的理由存起了，最后他在国外也有不小的事。他没事了吧？留院观察24个小时就没事。哎，陈助理那边查的怎么样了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知道，这次的事情来得太突然了。那你就放心吧，他有那么多人陪着呢。倒是你啊，应该多关心关心自己。小月没事吧？我已经打过电话了，王姐已经哄她睡了。渊哥哥，你觉得喜欢一个人是应该不择手段的夺到手，还是放手？如果你问我会不会对你放手的话，那我的答案是，我一定会争取到最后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渊哥哥，你先回去吧。医生，医生，医生！玉凡哥哥，蓉蓉守了你一夜，你终于醒了。玉凡哥哥，你终于醒了，蓉蓉守了你一夜。舒柔呢？玉凡哥哥，人家守了你一夜，你怎么还在惦记别的女人？我担心她肚子里的孩子。玉凡哥哥，我就知道你不是惦记别的女人。你放心，以后他肚子里的孩子就是蓉蓉的孩子，蓉蓉是不会跟他吃醋的。没什么大碍了，冷总记得好好休息，最近别轻易动怒，影响伤口恢复。你就这么对你的救兵恩人吗？你没事就好。玉凡哥哥，快来尝尝蓉给你熬的粥，蓉熬了一个晚上的。你不是说你守了我一晚上？讨厌，人家不都是为了你好。怎么，守了我一夜了，还不想回去休息？你胡说些什么？我没有。你看你脸上这床单印子，是酒店不小心弄的。哦，那谁第一时间把陆医生给我找来的？对了，事故有没有对肚子里的孩子影响？没有。去做检查？没有。你不是小孩子了，能不能照顾一下你自己？冷一凡，我在你眼里是不是就是一个会行走的子空？说什么呢？冷一凡，就算我答应你生下这个孩子，但是他依旧是我一个人的孩子。我们离婚了，我绝对不可能把我的孩子让给你个笑容容。我绝对不可能把我的孩子让给你个笑容容。他也是我的孩子。你是孩子的爸爸，你永远可以来看他们，但是你以后也会成为别人的老公。我不想让我的孩子管别人叫妈妈。玉凡，你和江蓉蓉以后会有自己的孩子的。舒柔，蓉蓉她不能生育，你一个人也照顾不了2个孩子，我也是替你考虑。你不要逼我！用力张开双手，拥抱那么多。舒柔，宝贝儿，这次就算他不死，他肚子里的种也保不住。怎么样？你还不得好好犒劳我一下？算你有本事，这次记你一功，钱我会打到你账上的。钱的事儿不重要，重要的事儿，嘿嘿，你别让我想得太慌。讨厌，那今晚在老地方等我。
凶手查到了，附近监控都被提前破坏掉了，是老手办事，估计潜伏在医院附近很久。不用你说，我也知道。我们已经拿到了全球卫星定位拍摄的照片，犯人右脸上有刀疤，应该不难找。我限你在今天之内把这个人带到我面前。是。小柔到底怎么样了？你自己不会看吗？冷雨凡，小柔到底造了什么孽，惹上了你，受了这么多罪？沈渊，别以为我不戳穿你就可以在我面前大放厥词，想替舒柔出头，凭你也配？你，既然你没弄死我，迟早有收拾你的时候。哼！舒柔怎么样了？蓝总，夫人的命算是保住了，只不过孩子，实在对不起。看，回忆这把刀，切开我身体，以后还会有我的风雨。他本来就不是被期待着到来的，早点离开，也可以投入到更好的家庭中去。开心。看。柔柔，成长的痕迹，你不会放过伤害我们孩子的人。宝贝儿，说正事儿，你必须马上离开丰城。身份我已经给你伪造好了，东西你也别收拾了。我在国外已经给你开好账户了，到时候我会定期存钱进去的。你要赶我走？当初你求我办事的时候可不是这么说的。瞧你这样，现在不是正在风口上吗？等过了这一阵儿，我跟冷一凡关系稳定了，你就可以回来了。你最好真是这样想，别让我知道你想趁机甩掉我。行，今天就这样，先回去了。今天谁也别想走。你确定害死我孩子的凶手就在这个房间里？是的，屋里面不指望回。给我把门砸开！玉凡哥哥，肖蓉蓉，我真是小瞧你了。不是的，玉凡哥哥，是他把我绑过来的，还想对我不轨。肖蓉蓉，你个贱货！你再胡说八道一下给我看看！不是我。陆羽凡，你要不是仗着自己有点钱，凭什么在你胡爷面前嚣张？你手里捧的这个贱货，不知道让老子玩了多少回了！不是的，不是的，羽凡哥，不是这样。肖蓉蓉，真的还不知道你用这般模样骗过我多少次。查到了，那个做 DNA 的医生在血压被找到了，他已经全部招供，是小荣之事。另外，我们还查到些这个。这不是5年前肖荣说过的照片吗？为什么不是肖荣在开场？我们顺便还查了一下夫人当年的行踪。夫人那天去探望舒老爷子，然后被舒雅很刁难，在门口站了5个小时都没进门。也就是说，他当时根本就没有时间在场。贱人，你竟然狠心到对蓉蓉下手！一凡，你听我解释，肖蓉的车祸不是我。蓉蓉到现在下落不明，肇事的车辆上只有你的指纹，你还有脸狡辩？看在夫妻一场的份上，你能不能信我一次？柔柔，我实在伤你太深了，你还会原谅我吗？慢点，慢点，别着急，伤口还没彻底愈合呢啊！王姐，这些天照顾我你辛苦了。别说这些了，我不爱听。
爸爸。小月，喂，你们聊，我带小月出透气。小月的话，你想都别想。你说什么？你不是来和我争小月抚养权的吗？我在你心里就这个形象啊！你不是一直这样，只管拿走自己想要的。舒柔，如果我不跟肖蓉蓉结婚，你愿意和我一起抚养小月吗？方一凡，你好好的又发什么疯？我说的是认真的。舒柔，如果我不跟肖蓉蓉结婚，你愿意和我一起抚养小月吗？方一凡，你好好的又发什么疯？我说的是认真的。肖蓉蓉呢？她不会成为我们的障碍。她会。从我加入冷家的第一天起，她就无时无刻不在我们中间。蓉蓉，对不起，这么多年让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事到如今，你不感觉说这些事情已经晚了吗？只要你愿意。王姨，爸爸妈妈会和好吗？小月，希望他们会好吗？妈妈一个人看着爸爸的时候，感觉好可怜。小月知道爸爸也爱妈妈。沈医生，那么急匆匆的去哪儿啊？冷少，我去哪儿你也管得着吗？你去哪儿我没那个闲工夫，因为我都知道。你做了什么？问我做了什么之前，不想想自己做的。你放心，也就是把你在国外勾结外资、吞并沈氏财产的证据交给沈家长老，他们最多会把你在顺位继承人中处理，不会把你扔到大街上，因为你们那家子要脸。盛雨凡，你这么做对你有什么好处啊？好处就是剁掉你伸太长的手，让你知道什么该做，什么不该做。小柔不是你的私人物品，我有权竞争。公平竞争？你给我谈什么公平？我出车祸，谁绑架了陆医生？还要我说出来吗？你少在这信口雌黄，你有什么证据？来，再听听这个。小柔，你不会以为靠那点伎俩就大获全胜？舒柔，小柔，小柔，你听我解释。沈少爷，请自重。小柔，你听我解释，我这么做是为了让你尽快离开冷玉凡。沈月，我不可能原谅你和肖柔搞出这么多事情来。小柔，我感谢你之前为我做的一切，现在请你离开。沈云，别忘了你们沈家的老头子还等着呢。柔柔，外面凉，我只是想送你回去。冷一凡，你也知道肖柔柔做的一切，你早就知道，你却什么都不跟我说。也对，你肯定是怕我翻旧账。你可是风城最有势力的男人，怎么会允许别人说你做错呢？只是你身体还没好全，我怕你。你现在说的话，我一个字都不信。舒柔，舒柔。可算醒了，睡了这么久，肯定饿了吧？你怎么在这？我睡了多久呀？整整3天。冷先生说这里设备齐全，还有私人医生，适合你调养。小月呢？冷先生给小月办了入学，她现在已经在私立幼儿园上学啦。上学？是呀，小月之前身体不好，才一直放在我们身边照顾。她现在病也好了，当然要上学。
普通人家这么大的孩子，快上小学了。对，是我想的不周到。你一直发生了这么多事儿，忘记了也正常。哦，对，差点忘了。冷先生说，等你醒了，咱们一起去接小月放学。王姐，你说我这么穿合适吗？不会让他的老师同学们都笑话我吧？合适，你呀，随便打扮打扮就很漂亮，其他人羡慕还来不及。哎，王姐，你就别取笑我了。走。爸爸妈妈，王姨，小月，都长这么大了，是大孩子了。妈妈，看我的校服好看吗？好看，我们小月最好看了。小月，走，咱们回家。妈妈，走。柔柔，这些是肖蓉蓉这些年所有的犯罪证据，包括她利用车祸陷害你，2次收买王虎行凶，教唆舒雅伤害小月，这些都足够她下半辈子坐牢了。为什么要把这些交给我？柔柔，我不知道怎么样去弥补这些年你受到的伤害，这些都是曾经插在你心上的一把刀子。今天我把它交给你，你可以决定怎么去处理它。如果让他坐牢，你都不能解气，我可以动用我国外的关系，无论是让他去非洲挖煤，让他去加勒比海流浪，都可以。冷一凡，你别以为你做了这些，我就会原谅你。柔柔，我知道我自己错太多，我不希望你能原谅我，但是我希望你能给我一次机会，让我好好的照顾你，其他的我绝不奢求。冷一凡，到了没？你到底要带我去哪儿？到了。你带我来这做什么？快看，我发现了什么？我先帮你解开。没时间了，我以为我还有49圈的混蛋，现在快点把它砸晕。我不敢。叶凡，这里能行吗？你悄悄过去，用尽全力砸晕他，咱就赶紧跑。什么人？不好，快跑！怎么突然想起到这里来？这里是我们的起点。柔柔，你愿意和我一起回到最初，重新开始吗？淑柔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冷一凡，你……柔柔，你等等我。上天啊，妈妈是生气了。难道你看不出我很爱他？怎么明明相爱的冷一凡，你别追了。你多少给我个准话，你要是没准备好，我可以等。哪里痛？你是不是受伤了呀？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。
哪里痛？你是不是受伤了呀？那全是你。呀，爸爸妈妈羞羞。开心。看成长的痕迹，包裹我生命。小月啊，你可真是爸爸的好宝贝。计算着我，淑柔，计算着你愿意嫁给我吗？过不去的过去。一是因为哭，爸爸终于求婚成功了。二是学游戏，三是青春无语，四是碰巧遇见你。